短句子第6集。我想一个人静一静，我想一个人静一静。不要给自己太大压力，不要给自己太大压力。你的秘密真多，你的秘密真多。我懒得解释了，我懒得解释了。当我没说过，当我没说过。听不懂人话吗？听不懂人话吗？不想跟你吵架了，不想跟你吵架了。我可以养活我自己，我可以养活我自己。我只是有点累，我只是有点累。又被骂了，又被骂了，又怪我了，又怪我了。你不是别人，你不是别人。这件事我帮不了你，这件事我帮不了你。我敢做敢当，我敢做敢当。我懒得理你，我懒得理你。我亲眼看到，我亲眼看到。我记性不好，我记性不好。我可以照顾自己，我可以照顾自己。我有话跟你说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向他表白了，我向他表白了。不关我的事，不关我的事。我不想在这里浪费时间，我不想在这里浪费时间。他装醉，他装醉。不要脸，不要脸。脸皮真厚，脸皮真厚。我再也不去了，我再也不去了。他拒接我电话，他拒接我电话。你信他说的话吗？你信他说的话吗？累得想哭了，累得想哭了。你认错人了，你认错人了。